我大发脾气，对附近的敌人造成80点魔法伤害，大发脾气，我生气了。还有30秒到达战场，碾碎他。嘿，我知道一个能让我在走路的时候不被绷带绊倒的办法，你们想听吗？好吧。网易云时间到了。让我抱抱你，我们去找点朋友吧。点个一级狼，这把得出魔抗啊。恶魔之拥，魔抗自然之力，振奋，日炎，来和我玩吧。你跟我打，你知道我的头有多硬？我征服者，小老弟，个老破石头人跟我打。是吧？快回来！头锤攻击，没事，他没啥蓝了。我们这是要去哪儿？没有血了，没关系，我们有个小饼干，问题不大。看他往不往右边走啊？稍微往右边走一下，我们就直接就舔他。好吧。呀呀呀呀呀呀呀！哎呦，好家伙！哎呀！致命点炎，这波饼干没吃，确实是有点瑕疵啊。但是你今天必须得给我杀了他。别的咱不说，今天你必须得帮我杀了他。你能不能帮我打死他？就这个老石头人。有没有烟雾弹？平 A 加烟雾弹。嗨呀。来和我玩吧。我来了兄弟，我来了。黄子肯定也来了啊。哎呀，没事，我杀他，把药先吃了。哎，你大爷的，头锤攻击，锤锤，假装打不过，锤，让他一抠我们，让他抠我们，哎，舔呀，呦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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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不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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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啊，这是什么意思？别着急啊，这黄纸我感觉能杀。他往里插眼了吧？他还往里插眼了。我们这是要去哪儿？我舔！算了，回家吧。算了，回家吧。这次就算了，我们点到为止啊。芜湖异地登陆，先来个小日炎。来和我玩吧。四级应该也能打，我们战兵堆里，我们一技能刷新的非常快啊！直接舔 W 开起来吃药甩，就在兵堆里跟他干。你觉得你能打得过我？头锤，来和
我天！那小兵打我几乎就不掉血，你知道吧？哎呀呀呀！哎，这个皮肤闪的我眼睛花，好闪呐！金光闪闪的，给我眼睛一顿闪呐！这个皮肤啊，你以为我打不过你？舔锤地，点燃放大平 A 白白溜了，插个眼儿。黄子来了，没有关系，让他来。黄子居然不过来，我是没想到的啊！我以为他能过来干我们呢。我舔，我锤接翼，看你的了，扣死他！我舔，错了，走，我的妹妹，走吧，呀！有人是吧？呀，哎呀，就，再见。你以为我会从下面走？其实不然，我从中间直接过来，溜了。嗯，我舔。让他一扣我们，然后把他杀了，正好我们差点钱。他没有蓝，他没蓝，我舔个大蛇，好大，正好日元够了。你看你们这，本来我们差200块钱，非得要来两波，那来两波那就来两波，对不对？谁怕谁，真是的，来两波就来两波。我们去找点朋友吧。那蛇女刚蓝不够用，黄子又被我们勾引成功，舔。我已经有点无敌了，我觉得。我们这是要去哪儿？还？现在我们已经可以为所欲为了。嘿，快回来！谁来了？谁来咱也不怕呀，先头锤攻击，再头锤舔，点燃给大，头锤攻击吃药，闪现躲大没躲掉，问题不大，闪现平 A 接舔，接平 A 走，没走掉，给我收，老了。你看我的嘴已经说出来了，我们要闪现多大，但是我依然没有闪现出来。先来个恶魔之拥吧。凯旋走了，凯旋没出来啊，不是没出来，点了呀，凯旋也死了。魔抗不够，魔抗要是高一点的话还行。不就是三个人吗？真的是。舔。
头锤。拜拜，我继续断线去了。那黄纸想来就来，好吧，可以来，我允许你过来。现在这小兵打我不掉血，我们可以上高地了，我觉得。怎么回事？嗯，怎么回事？怎么回事？妈了个巴子的，打你个石头人，你有脾气啊？回去收兵。可是我不掉血。头锤。等个点盐我们再杀他。舔。好抠。打不住，定住，舔死。听说宁是呀，没小兵了呢。哎呀，这黄子来了，黄子不来，我估计也得让他砸死。那防御塔打我有点疼，我们物抗没有多少，护甲不高。我们不是要去哪儿？还有两层塔皮啊，一层塔皮，哎，两层塔皮。我们去找点朋友吧。十一级的蓝枪，那他收我兵收的多呀呢。哎呀，来和我玩吧。上边石头人没放大，这边他有大，我们小心点啊。先把塔皮吃了，收一波兵。真的，现在这小兵打我都不掉血。石头人呢？死了，死哪了？死下路了。那行吧，正好我们吃一个塔皮，还没到十四分钟，挺好。我看看有没有红啊？如果这个红 buff 有，我们直接就可以在高地上横行霸道，恶霸。可以啊，我可以上高地了。先来趟中路，救一救我的老妹儿。我来了，我来了。这是个什么玩意儿呢？穿过来。头锤攻击，我来了，我来了，我来了！不要害怕，我就在你后面啊！我舔，我闪现抢人头，吹波扣。嗯、啊，怎么呢？他吹波扣还能不要了？回家，恶魔之拥。假装要回家啊，其实是真回家。这蛇女没往上上，蛇女往上上我们就杀她。那什么拿去了？振奋拿去了。啊，在这里。来和我玩吧。
先来一个深渊面具，出个振奋啊，不出振奋，出个自然之力，再加个反甲。偷个蓝用不着，我们直接上高地。兜干嘛呀？啊！还是不太行，没有王八这种坦度，没有王八这种幼度。我已经明白为什么我们没有王八这种幼度了，就是因为我们没有吸血。下一把我们带一个贪欲猎手啊，我发现还是得带贪欲猎手，要不然这根本的就是不够幼。打三个应该没啥问题，打五个费点劲。哎呦，这个吸血啊！你怎么回事啊？哎，我舔，挺狂妄啊这。谁还敢狂妄？对不起啊！送了，来个反甲吧，感觉这右度不是很行，护甲有点低了。我都没想到我能舔着那小兵，你知道吗？谁知道来了个小兵啊，我先舔一手赏金试一试。我们去找点朋友吧。红友兄弟，拿个红去。还玩 AP 石头人呢？你这是要去哪儿？也对，你像这种再出右吧，其实没啥用。我们先打个红。居然敢瞅我，我是没想到的啊！你说你为什么要瞅我？嗯，人呢？呀？我们去找点食物吧。你瞅我，吓死你！大蛇挺过分的，这大蛇啊，我大的掉血吗？怎么的呢？有没有晕？没有晕就算了，打个大龙吧。
先出个反甲。哎，我为什么会一直回血呀？红 buff 啊，红 buff， 我说的。深渊不回血，现在没有回血的装备，红 buff 可以回血。耶，没出到，杀石头人，杀石头人，舔头锤攻击，打呀，打打打打打，你们打，我去一打五试一试。这两个妖的人，马上有大了啊！那过来我们就舔他，舔！哎呀，蓄积有点高啊！如果我们现在上，可能会被打死，要不然还是算了吧，别上了。我就舔你了，又能怎么样？又能怎么样呢？这又能怎么样？我杀！头锤攻击，舔！快跑！兄弟们，他们没技能了，收割吧！反甲多少钱？拆个塔吧。啥也不是，你知道为啥啥也不是？因为就因为没有点贪欲猎手，我就知道就应该点贪欲猎手。没有吸血，你知道刚才如果吸血能吸多少血？再来一把，我们点个贪欲猎手。我就已经知道就应该点着贪欲猎。